여보세요? 야, 저는 한국사람못참니다 하지만 저는 중국 사람이야. 여보세요? Hello? 여보세요? Hello? Hello? Where are you from? China, China. 啊，只能韩国话了，目前了。你会说中文吗，兄弟？一点点一点点。你会说中文吗，兄弟？你是国人吗？啊，其实我会说好多。<laughs> 我不要意思。<laughs> Because I'm Chinese, I'm Chinese person. <S 我也是啊，兄弟。我也是啊，我没说你不是啊，我也是啊。我以为你是韩国人，兄弟。 하지만저는중국사람이야어디가요아뭐야한국말을할줄아는애였어去哪儿？打个。都可以、啊聊。聊了一飞机了，这这坐机票不贵吗？不贵呀、啊，兄弟。你在韩国读书吗？这边。<天>没有啊，我在中国啊。那你的你的专业是中文？哎、啊，韩文吧，兄弟。哎，游人啊。也不是啊。 我是学金融的，然后去上面那个房间。哎，别别别，哎，过来这个。兄弟，看我这个，嗯、看我这个标，看我这个标，二号标。铁子，好，我的天。好的。follow me，my guys。come over there。我以前过韩国过的，来这了呢。你不是说韩语吗？一点点，一点点。 것도 조금할 줄 아는데. 뭐하느냐까? 뭐, 뭐 쟈니 얘기해 봐. 뭐 쟈, 뭐 쟈, 뭐 쟈니 저어 얘기해 봐. 然后你遇到韓國人你就這麼說,是吧?他就他就應該,他就應該會跟你講英語了。你該說你跟在,你跟他說 저는 한국어는 못합니다. 아? 再說一遍聲音。 저는 한국어는 못합니 意思就是你呃，我的韩语不好。啊。来、啊，我给你把枪。我有枪。们再苦也不了。听听您这口音，河南人。河南吗？但是我不是的。我也觉得你应该不是。嗯 你应该浙江人，<laughs> 对的，浙江人讲话差不多这个这个这个语气一样。<laughs> 因为我觉得浙江人普通话说的挺好。<laughs> 啊，好有趣嘞，你呃，哎，兄弟，哎，你说我，我要我要学韩文呢？怎么样学韩文？还是还是你要学啊？我要学的。 那你学呗，兄弟你教我韩语好不好？我要学韩。不是，你是你是有这方面爱好，还是想读<都>这个专业？都可以，没有没有专业。哦。 就想起来了。他他也我喜欢，我喜欢韩国。你喜欢韩国吗？一般般吧。你去过韩国吗？当然啊。那我也很 get 不到为什么为什么会说很喜欢韩国？你不觉得你觉得中国不好吗？好啊。 其实走出去都一样，没必要。你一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为什么为什么想着去其他的国家做二等公民呢？何必呢？因为韩国美女挺漂亮的，不是吗？怎么跟你说呢？你说她美女多吧？她是多，但是人家大部分多多少少人造出来的，你喜欢吗？ 你有钱吗？你不知道，你不知道韩国一一年,那一年，那些女的花在整花在整容啊，或者是养颜啊，那些什么杂七杂八要花多少钱？别担心哦，<Okay. S 2> 我很有钱的、啊。<laughs> 我想去韩国，啊、就去韩国的，打扰了。知道了吗？打扰了。有微信吗？有二百。 好、啊，我给你个四倍。好，好，好，走吧，走吧。被进攻了，你你抄什么富二代？哥哥，哥哥，等会儿我还没进。哥哥，哥哥，打架吧，打架吧。你有大猫吗？一个。你想学什么行业？呃、啊，不想知道你的电话号。 还有，我想知道你的卡卡，嗯、是那个韩国用的那个 A P P，有人的。死了。死了两个人。这哎，捡包去了这。这边有两个。 哇，这个维克托真的猛！哎呦<哟>！好像就一个人。啊、哦，了。好像就一个人。 <laughs> 아, 추락사 오버 <오바> 아니냐고. 아. <laughs> 초대해야겠다. 아, 이 친구. 방금 얘 아니었나? 야 아니었나? 친구야 같이하자 초대 좀 초대. 아, 진짜